原标题：印度四亿人用不上电，相当于我们什么时期的水平？推荐大家好，我是乌鸦。上位前两天，有一位印度网友在外国知乎上问了这样一个问题：中国全年24小时都不断电吗？没想到的是，我们中国的网友还没有说什么，国外的网友倒是先出手了。一位长时间在中国工作的外国老哥是这么说的：我在中国住了5年，在台风期间我们断电只有15分钟。我曾经在中国广泛旅行，过去过4、5线的城市，在一些村庄和工人员聊过，似乎没有人记得上次停电是什么时候的事了。后来事情传到了中国网，有这儿大家都开启了自黑模式。为啥大家都这么勇于自黑呢？有一位网友说得好，不过这个印度网友会问这个问题也不奇怪，因为在印度还有4亿多人没用上电，即使是印度的大城市断电限制负荷也是时有发生。而咱们中国有14亿人，还能实现全年24小时不停电，在他看来或许真是有些天方夜谭。其实我们也有关于停电的记忆，咱们全中国都用上稳定的电网也没有多少年，在咱们90后小的时候，大家肯定都有印象，时常会出现停电的事，特别是小一点的县里乡村，到了夏天的用电高峰时，一不小心就会突然停电。现在不会停电了，网友们回想起那些停电的日子，反而成了弥足珍贵的回忆。平时家长不让多吃冰棍，停电的时候就能大口大口吃了。晚自习时突然停电了，全校陷入了拍桌狂喊的喜悦，老师的吼声都被淹没了。小时候一赶上停电，我们几个小孩就会点上蜡烛在墙上玩手影。然而中国的电力系统经过了几十年的奋斗，不但让全中国家家户户再也不为用电发愁，还在这个过程中掌握了先进的技术水平，成为了全世界规模最大最稳定的电网。这些电力匮乏时代的停电往事已经不可能再成为青少年的童年记忆了。要说电力在中国的发展，那可遥远的很了。曾有一个网友提问：印度有四亿人用不上电，相当于中国多少年前的用电状况？有网友回答说，虽然是调侃，但是他说的也没错。电首次进入中国真的要追溯到清朝时期，1882年4月，一个英国人在上海创立了一个电器公司，由此中国才第一次有了电。1888年，李鸿章花了足足6200银，将发电设备和电灯作为贡品献给慈禧太后。当时北京城的照明设备还是以煤油灯为主，安装在慈禧寝宫怡然殿的电灯成为了北京城亮起的第一盏电灯，故宫乐寿堂的电灯到了1909年的时候，因为电力公司的发展，京城已经有600多户官员的住宅都用上了电灯，之后还出现了官商联营的电力公司。但是因为这些公司多数都是外国资本家弄的没有利益的事情，他们是不会做的，所以那时中国的电灯就算发展了很久，也不过是达官显贵的玩具罢了，普通人根本不可能享受到。民国时期，很多民族企业家开始往电力行业发展，我们的自营电厂开始增多，发电设备的制造逐渐起步。1915年民国的发电量正式破亿，达到了 1.3 亿千瓦时，1917年更是突破了2亿大关。不过因为起步太晚了，那个时候虽然电力有所发展，还是离世界水平差得很远。就拿突破2亿大关的那一年来说吧，那一年美国的发电量是多少呢？434.29亿千瓦时，足足是我们的212倍。后来日本发动侵华战争，在抗战时期我们好不容易发展起来的一点电力工业也遭到了毁灭性的破坏。而且为了发电的事情，中国人还和日本人进行了不少艰苦卓绝的斗争。1937年8月，日军入侵上海，他们进驻了华商电器公司，威胁公司里的工人们给他们的军队供电。然而
华商电器的工人们宁死也不给日本鬼子供电。总经理陆伯宏一边和鬼子周旋，一边让员工们陆续撤离电厂。之后恼羞成怒的日军直接把公司的全部电力设备一股脑拆下抢走。在湖北，为了不使我们自营的武昌水电厂落入日寇手中，国民政府军队派兵将发电设施搬走，没有搬走的就用炸药全部炸毁，一个也不留给日本人。国民政府退居重庆之后，云南成了抗战的大后方。为了供应前面巨大的电力损耗，1908年中国第一座水电站石龙坝水电站拔地而起，它担负着整个云南的军工生产、防空报警、电台和机场起飞等供电任务，是昆明地区最重要的电源。那时电厂的职工们不光是工人师傅，也是战场上英勇的战士。日本人对石龙坝水电站进行过多次轰炸，为了保证线路不受影响，工人们只能冒着生命危险加班加点抢修线路，保证了前线电力的正常供应。甚至在日后的轰炸中，他们自己的高射机枪部队还击落了一架日本飞机。四川的情况也和云南类似，我们由沿海地区迁入了大量的人口和电力设备，因此也成为了日后的轰炸重点。在对成都的多次轰炸中，我们的电站被烧毁，表灯、电线、磁屏损坏，造成的经济损失高达200000元以上。但是日后越是狂轰滥炸，越是让中国人团结一心，成都启明电器股份有限公司就诞生于战火之中。它发出的电力有力支援了大后方抗战用电需求，是不折不扣的抗战英雄。十多年抗战打下来，中国山河破碎，电力系统发展也严重倒退，所以一直到1945年的时候，北京市民众的住房通电率仍然不到 30%。非但通电率低，供电系统还很不稳定，动不动就抽风，电压经常不足，完全没有办法保证电灯亮不亮。甚至当时的市民还给电力公司起了一个外号叫黑暗公司，因为用他们的电灯还没有蜡烛的效果好。直到新中国成立之后，我们开始大力发展基建，在大肆修路修桥的同时，电网的建设也在一点一点铺开。新中国的电力工业在一片黑暗中跋涉前行。想知道我国的电力工业是如何达到国际顶尖水平的吗？快来关注我的好朋友乌鸦上尉吧，人称北航冒关海乌鸦上尉微信号 Captain Voyager。 尴尬，美国苦熬15年终于抄到中国卷子，中国却偷偷改了答案。关注乌鸦上尉，回复01可看中国人你为什么这么拼。关注乌鸦上尉，回复02可看英国要造60年的桥，贵州4年就造完了，呵呵，我们还有20000座。关注乌鸦上尉，回复03可看致敬，这群在零下88度里吃面的中国人被苏联盛赞，真正的战斗民族。关注乌鸦上尉，回复05可看中美斗了8年，竟然只为连上这个 WiFi。 关注乌鸦上尉，回复07可看超然，75岁老人奋战5年对抗整个美国，为中国人证明，纪录片提名奥斯卡。关注乌鸦上尉，回复08可看现在向美国投降还来得及，中兴还没倒，键盘侠已经着急下跪了。关注乌鸦上尉，回复21可看中国第一程序员，微软得不到他就要毁了他。关注乌鸦上尉，回复22可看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